第323集。没有想到你还挺懒好人的嘛。李延新悻悻地说，我是个医生。叶浩轩无所谓地耸耸肩，可是那个女人冲撞了我，我现在心情很不好，你说怎么办吧。李延新不依不饶地说，今天我请客。叶浩轩无奈地说，好，把那颗宝石的戒指给我拿过来。李延新说着，像一颗镶着蓝宝石的白金戒指一指，这戒指白金为主，上面镶着一颗花生米大小的蓝宝石，蓝色的宝石在灯光的照耀下蓝芒隐隐，看起来极其华贵。88万。呵呵，叶浩轩瞄了一眼标价，不由得摇头苦笑，这个女人真的会狮子大开口啊。改造好了给本姑娘快点送来。李延新浅浅一笑，把装好的戒指丢给了叶浩轩。今天晚上展会举办的十分成功，办方统计了一下，单是这一晚上的成交量就达到了惊人的20亿。待了半天，叶浩轩感觉到极没意思，正打算离开的时候，李延新找到了他，浅笑道，无聊了，赏脸一起出去走走吧。叶浩轩点点头，和李延新一起走了出去。你是不是觉得我太狠辣了？在霓虹灯下，李延新纤细无疑的身姿让人浮想联翩，他突然悠悠地问道，是。叶浩轩想都不想就这样回答，你这个混蛋，怎么一点面子也不留？你就不会说句好听的，亏老娘还把保存了几十年最珍贵的东西给了你。李延新脚下一个踉跄，他有些气恼地盯了叶浩轩一眼。我实话实说不行啊。叶浩轩无语地说，不过就是亲了下嘛，什么最珍贵的东西，难道你的初吻比你那层膜还珍贵？其实我师父就是一个杀伐果断的人，我从小接触的圈子跟正常人不一样，这个世界弱肉强食，之所以我会对冲撞我的人狠辣，那是因为我有我自己的道。李延新淡淡地说，你所谓道是什么？顺我者昌，逆我者亡，这便是我的道。李延新森然道，现在是文明社会，没有那么多的打打杀杀，你知道在这个世界上是行不通的。叶浩轩摇摇头道，如果你这样想你就错了。李延新摇摇头，有些东西你现在还没有接触到，不过你还在成长，以你的能力迟早有一天你会接触到我们这个圈子的。我不会。叶浩轩停住脚步道，我只是一名中医，我想做的就是发展中医，而不是卷入你们那江湖的圈子里去。你的能力注定不能平凡的生活。李延新神色复杂地看了他一眼道，我今天跟你说这些无非是想告诉你，其实你和我是一路人。叶浩轩说不出话来了，他知道李延新的话并不是危言耸听，之前在清源的时候他已经遇到过古武者，遇到过玄术高手，有些时候尽管那不是自己所向往的生活，但是该遇到的总会遇到。就在这个时候，他身后一个声音响了起来，方便跟我聊聊吗？叶浩轩回头一看，眉头不由自主地皱了起来，只见薛听雨站在他的身后，有些惴惴不安地说，那表情有些羞涩又有些不安，他眼巴巴地看着叶浩轩，生怕他会拒绝自己。叶浩轩心头天人交战了数次，还是无奈地点点头，因为薛听雨这副模样实在是让人不忍心拒绝，自己还是早点对他说清楚，让他死了这条心吧。那我在这里显得有些多余了，
刚刚还夺人清白，现在又跟薛家妹子勾搭上了，再见混蛋。李延新扫了叶浩轩一眼，然后转身快速离开。我们真的没有一点商量的余地吗？咬咬嘴唇，薛听雨鼓起勇气说，放手吧，你该去找一个跟你合适的人。叶浩轩面无表情地说，你就是……薛听雨脸上的神色有些复杂，他缓缓地说，我可以为你付出一切。我不需要让一个女人为我付出，我没有这个习惯。你有你的家室，你有你的骄傲，你为什么就这么想不开呢？叶浩轩有些头疼地说，我就是想不开。薛听雨就这样指使着叶浩轩，良久也不把目光移开。叶浩轩硬不起心肠跟他对视，他连忙转过身苦笑道，走吧，去吃点东西，我送你回去，我有点饿了。薛听雨的情商低得真让人害怕，在叶浩轩的跟前，他的智商就好像突然从一个天才变成了傻子一样，让叶浩轩实在是不忍心再让他伤心。薛听雨乖巧地点点头，京城第一才女，她的家世以及她的骄傲让多少男人仰慕，只是在叶浩轩的跟前，她就像是一个懵懂的小姑娘一样。看了看时间，已经快晚上11点了。商贸城的后面有一条小吃街，叶浩轩带着薛听雨来到了小吃街前。这里的小吃十分的齐全，老京城的小吃应有尽有，除此之外，其他的特色小吃像鸭血粉丝、麻辣香锅以及川味的酸辣粉等等应有尽有。只是今天的时间已经有些晚了，这地方有些冷清，在街道两侧的摊位上只有寥寥无几的食客在进餐。找了一家比较干净的门店，叶浩轩带着薛听雨走了进去。叶浩轩要了两碗牛杂面，由于人不多，过不多时店主就把两碗热气腾腾的牛杂面端了上来。薛听雨生在豪门世家，从小都没有什么机会来尝尝这些特色小吃，香喷喷的牛杂加上一勺红油，那红彤彤的面让人胃口瞬间大开。挑了几根面放入口中，薛听雨双眼一亮，赞道，好好吃，辣的实在，香的浓口。叶浩轩可没有管那么多，在这里折腾了大半天，他确实是饿了，他大口大口地吃着牛杂面。不到十分钟，一碗牛杂面就进入了口中。反观薛听雨依然是一小口一小口地吃着自己的面，生怕很快把这碗面吃完。生平第一次，他希望时间能过慢点。看着他一根一根地挑着面条，从来不抽烟的叶浩轩竟然有种想抽抽烟解闷的心情。两位，我的面还可以吧？就在叶浩轩等得有些小郁闷的时候，店主走了过来，满脸笑意地问道，不错，很好吃。叶浩轩点点头，我们的牛杂面在老家当地也是出了名的，后来儿子上大学长本事了，见我们两口子来这里，我们就开了家店，生意还是不错。店老板笑道，老板，令公子结婚了吗？叶浩轩有意无意地问。结婚了，娶的是我们村上的丫头，虽然她有本事，但是毕竟父母都是农村人，娶城里人的话恐怕会有代沟啊。老板笑道，有什么代沟，哪里有代沟，你们这分明就是瞧不起城里人。正在低头吃面的薛听雨不知道为什么突然发脾气了，他把筷子重重往桌子上一拍道，城里的女孩也很感性，也懂孝敬父母，怎么就有代沟了？
他的眼角里露出了一片雾气。这些天来压抑在心头的怨怼在那瞬间爆发了出来。像他薛听雨，堂堂京城第一才女，第一次喜欢一个人，鼓足勇气去追求，却被人狠心的拒绝。这不仅让他感觉到挫败，更让他感觉到伤心。听得这个店主又这样编排城里人，他的心里一时间像是刀割一样的难受。姑娘啊，我可没说城里的人不好啊，我只是实话实说，有代沟就是有代沟，城里的姑娘们去吃顿饭，就要花个几百上千的，在家，咱们买来东西自己做，不照样吃得好好的吗？还有啊，做美容，一次就是几千上万。我玩他娘啊，一年到头在灶台忙碌，没做过保养，现在不照样过得好好的？我娃出头不容易，我只是想找个懂事的，能体贴我孩子的姑娘做媳妇儿。老板不服气地说，可是城里的人照样会体贴人，能花钱但是也会赚钱呢。你孩子是大学毕业，你媳妇儿却是农村的姑娘，他们在一起能幸福吗？薛听雨同样不服气地嚷道，怎么不幸福啊，他们两个青梅竹马。好了好了，赶紧吃吧，一会儿就凉了。看到薛听雨的眼泪都在眼睛里打转，叶浩轩连忙上前劝慰。在其他的方面，薛听雨是一个女强人，但是情商方面实在是让叶浩轩着急。她的智商好像是突然倒退了一样。这位老板，再吃一碗吧，我免费送你。店家咧嘴一笑，热情地说，呵呵，不用了，我已经吃饱了，谢谢。叶浩轩笑道，别客气嘛，吃了一碗加曼陀花粉的面竟然还没事儿，我想看看你吃几碗才能倒在地上。店主笑呵呵地说。叶浩轩骤然一惊，他猛地站起来，却脚下一软，一个踉跄，他连忙扶着一边的桌子。早安算了。这是叶浩轩脑海中闪过的第一个念头，他一把拉过一边有些不知所措的薛听雨，把他拉到自己的身后，退到了一边。曼陀花粉是热带雨林的一种异花，经过提炼，是一种非常强劲的蒙汗药。而且这种药无色无味，就算是你吃到嘴里的，多半也不会知道。强如叶浩轩，在没有任何防备之下，也着了对方的道。他只觉得脚步虚浮，身体几乎都站不稳了。你怎么样了？薛听雨连忙扶着叶浩轩，急急地问。没事。叶浩轩暗自提了一下真气，只觉得浑身的真气就像是断流的江河一般，怎么也聚不到一起去。他咬咬牙，暗自运转气海中残余的真气，把这种药的药力渐渐地往外逼。虽然有效，但是没有几个小时的话，他也无法把药力完全逼出体外。眼下之际，只有拖一时试一时了。你是什么人？叶浩轩淡淡地问道。杀你的人。店主微微一笑，坐到了桌子前，倒了一杯水，一边悠然自得地饮水，一边道，你真的很麻烦，上次的失手看来不完全是意外。你是上次袭击我们的人？薛听雨神色一凛，恢复了那个京城第一才女的形象。记得周明初来京城的时候，他曾经邀请叶浩轩喝酒，在离开酒吧的时候，薛听雨找到叶浩轩，那次遇到的杀手是叶浩轩遇到的最强劲的一个。因为身怀古武兼玄术的叶浩轩感知力极其强大，就算是高手来到他身边十米开外，他也会发觉，但是眼前这个人不一样。如果上一次不是叶浩轩从薛听雨的眼神中看出异样，或者真的就着了他的道了。
京城第一才女，果然聪明，一点即破。店主淡淡地笑了笑。你冲我来的吧，让他走。叶浩轩沉声道。不，我不走。薛听雨坚定地说。蠢女人，你在这里只会碍手碍脚的。叶浩轩怒道。怎么薛听雨的智商他感觉现在成为负数了？这个女人他难道不会先走然后再报警吗？都什么时候了还在这里意气用事。我就不走，就算是死我要跟你死在一起。薛听雨赌气地说。叶医生，都什么时候了还能顾及到自己身边的美女？不过今天你们两个谁都别想走了。店主阴恻恻地笑道。你到底是什么人？叶浩轩淡淡地说。就算是死，我总得知道你的名字吧，让我好知道自己死在谁的手里。我是蝎子。对不起，我好像不认识你，你是不是认错人了？叶浩轩淡淡地说。作为世界排名第33的杀手，你感觉我会认错人吗？蝎子淡淡地说。那总得说说你杀我的理由吧。我只是为我兄弟出气而已，还有顺道让薛家的人心里添些堵。你兄弟是谁？叶浩轩诧异地问。是我。随着一声沉喝，一个男人大步走了过来。叶浩轩眼光一凛，这家伙不是别人，就是组织遭团灭的杀手野狼。灭你组织的人是我，跟他没有关系，你放他走。叶浩轩淡淡地说。如果不是薛红云出卖我们，我的兄弟又怎么会离我而去？野狼红着眼睛喝道。薛红云没有出卖你们，是我故意嫁祸给他的，我们两个才是死对头，你放了他。你他妈的当我傻吗？如果你跟薛红云之间真的没有什么交易，你为什么会这样护着他妹妹？叶狼喝道。这……叶浩轩语塞，他随即道，就算我跟他有恩怨，但是也跟他妹妹没关系。你不要再跟我狡辩，你也好，薛家也好，我一定会让你们好看的，我要为我死去的兄弟报仇。叶狼恶狠狠地说。叶狼，既然你走上这条路，那就应该有被团灭的觉悟。叶浩轩淡淡地说。举头三尺有神明，这些年你做的恶少吗？我们做杀手的拿钱做事，这很正常，无所谓恶不恶，倒是你，今天我要跟你好好的算算这笔账了。叶狼冷冷地说。他右手一伸，拿出了一把匕首，缓缓地逼近叶浩轩。叶浩轩体内的真气恢复了一点点，他已经感应到身边的蝎子是一位真正的高手，而且凭自己这强大的感知力竟然无法感觉到他的存在，他一定不是一般人，至少是身怀天赋的。但是相比起来，野狼就不够看了。虽然他的杀人技巧是一等一的，但是他的个人实力却是稀松平常。如果凭着自己这点勉强聚集起来的残余真气，在他猝不及防之下，倒也不是没有一拼之力。这是你弟弟吧？叶浩轩瞥了蝎子一眼。不错，同父同母的弟弟。野狼淡淡地说。死前让我死个明白，你弟弟是属于哪个杀手组织的？叶浩轩问道。不属于任何杀手组织，我的名字就叫蝎子，有专业的经理人为我接单，现在杀手榜上排名第33。你要记着，并不是所有的杀手都有组织的，就像我向来都是独来独往的。蝎子傲然地说。
排名33，哼，好屌的感觉。叶浩轩微微一笑道，你的天赋异禀，应该从小就善于隐匿自己身上的气息吧，不然的话你不可能进我的身。你知道的太多了。蝎子心中一凛道，大哥，这个人不能留，速斩速决。说着他对野狼做了一个抹脖子的动作。